您觉得火锅是不是应该好吃不贵？甩开膀子，想点啥点啥，您片面了。前2天中午，俩大人一小孩，1000块钱吃火锅，饮料、主食都不敢点。吃过全国几百家火锅，得出2个非常离谱的结论：纯正广东火锅，上海不超过2家。那种楼啊、房啊，高端火锅已经彻底卷不动了。和牛那都必须在老洋房里边涮。餐具全进口，开80年的王老吉必须用黑腿 Radio。至尊和牛，这拼盘用山东产的澳洲和牛化冻之后切块切片，加干冰，烟雾缭绕。别看是冷冻的食材，比活鱼可不便宜。好吃的火锅不就应该路边支起一炉子开涮吗？上海火锅都魔怔了，广式火锅怎么吃啊？会吃的点脆鲩鱼啊，这个物美价廉，非要豪华口感可以上龙趸。这2种鱼都没有的，那就不叫广东锅了。光跟那儿涮这个东营斑帝王蟹，那就是开着拖拉机硬上，我撸体真皮座椅，光屁股推磨，转圈丢人。曾经的红星海鲜是上海唯一家能吃到这个脆肉鲩的，老板转手之后没2天关了。这么大一上海容不下，也找不到一家做脆肉鲩的火锅的小店。食客不懂吃，光拍照，食材卖不出价，货源这都是问题。吃蚕豆长大的这个草鱼啊，活鱼现片，切片之后呢涮着吃，不光很鲜，而且特别脆，巨扛煮。鲩肉和脆腩这是俩部位，一个很脆，一个更脆。草鱼脆肉鲩那是真心没戏了，带着大家撸一顿龙趸。大号石斑虽然不便宜，但是肉质比东营斑比帝王蟹那可适合涮多了。同样1000块钱不到啊，吃到可以大晃。鱼呢得现片，小菜先吃起来。椒盐鹧鸪是汕头吃粥的大神啊，工信路的市口那家的招牌，肉特瓷实啊，比乳鸽可过瘾多了。是啥补啥，错不了。石斑啊，浑身都是肉，不用点最贵的鱼肉，这个肥瘦相间，20秒出锅，这个叫软肉。鱼腩呢，这个油脂特别丰富啊，1分钟刚刚好。鱼鳍切出来都是3角形的，这个鱼油最香，无法想象。和牛拿啥跟它比？尾巴是精华，骨头大，切细长条，鱼皮满满的胶质，太刺激了。四川酸菜加干辣，小火咕嘟啊，这鱼籽和鱼泡，这菜啊别地儿没有，口感比胶皮汤还脆呢，心多。晚上睡得晚的老铁建议多吃，加班保准你生龙活虎，而且呢鱼肉好消化，扭腰就没。广东老铁跟我说，火锅也要装，属于魔都最后的氧气。跟大哥吃要排面，跟老妹儿吃要照片，全程小姐姐给你 service。所以说怕你自己掌握不好火候，主要呢是怕你家没点半米的花虾，5斤的澳龙，10斤的帝王蟹。吃个火锅，老妹儿那不只能是自拍了。